它是在一些原则之下如果你需要假装指弹的方法，你也可以汉维生我发给你它的优点就是不用看谱，然后每次都不一样很好。它的缺点是什么呢？就是没有谱，所以每次都不一样。好，我们第一次这次的收音是我这个拾音器没有开，你现在听到就是这个声音直接传过来的可能会有一点杂音或者是旁边的声音，没关系，我们就维持怎么了？维持最真实的情况好，不怎么样没关系，我们重点不在琴重点不在技巧在拾音器。好，我现在把这个无线拾音器打开。好，现在听到的声音其实算2路就是说同时有刚刚这个声音进去，同时也有这个拾音器收到的声音所以我再一次你看它马上就不一样了。是不是不一样呢？好，但是因为你现在听到的是包括这个话筒也收音，包括拾音器也收音，所以是2路同时进行。现在我把话筒关掉，所以我讲话你声音你就听不到，你会看到我嘴巴在动，但是没有声音那我们就听到就是纯拾音器的声音。好，我来关。好了，有声音了对，所以你刚刚听到第3次就只有拾音器而没有话筒好，这是3个。我现在拿另外一把吉他出来因为那把吉他装了一个家政拾音器，我懒得装到这儿了，没关系，我们就用感受的好。那个我也拍2次，一次有拾音器，一次没拾音器。好，开始不是，等一下。好，我回来了。换了一把吉他那因为不一样的吉他嘛，所以我原声也拍一次作为比对这把吉他当然跟刚刚那把不能比这把比刚刚那把贵了10倍Gibson 但是它的声音有没有比它好10倍呢？其实是没有的。就是大品牌或者是名牌的东西，就是性价比比较低。就像 LV 的包包和一般的包包，价钱如果贵了10倍，那它有比它好10倍吗？里面可以装10倍的钱吗？其实塑料袋能够装更多了好了，这个不说了，我们先来刚刚那个，我希望我还记得怎么弹忘了怎么弹。好，我现在把家政拾音器打开，所以你现在听到的呢，就是透过这个拾音器出来的，就是变得比较多的，它多了一点混响，然后混响可以调的，混响叫 reverb， 然后这个叫做 delay 跟 chorus， 就是延时和一些和声那我都给到适量就好了。混响我开一点点，然后延时开稍微多一点，大概到80%吧其实有点恶心少一点好了。这个的妙处是在于，就是说你没有接音箱的时候，它也有音箱的效果就是说，比如说，我把这个混响开大一点好了，先这样了